在前段时间最后的旅途中，我们见识了北次二经的蛇身人面山神，并了解了上古先民对此山神的祭祀仪式。今日我们将进入北次三经的探险，穿过云雾与山巅，到达北次三经中的狩猎山系——太行山系。太行山系中的第一座山名叫龟山。龟山山下有青绿色的玉石，青玉石泛出的青光，引来了古老沧桑的异兽在此驻足。龟山山上还有许多金和白黄玉矿石，部分金和玉甚至镶嵌在一起，矿产资源十分丰富。山中有一种名叫魂的野兽，这种兽善于旋转起舞，它的形状像羚羊，长有类似鸡一样的爪子，长着马一样的尾巴，头上有4只脚，发出的声音像是在自呼其名。山中还有一种粉鸟，它的形状像喜鹊，身上有白色的羽毛，长着红色的尾巴，多只脚。这种鸟十分容易受惊，发出的叫声像是在喊自己的名字。从龟山往东北200里是龙后山，山上不长草木，有很多金和玉矿石，巨幅岩体由玉矿石生成，布满青金色冰裂纹路。决绝水发源于此山，向东流入黄河。水中有很多大泥鱼，它的形状像鲶鱼，身上长着4只脚，人吃了它的肉就不会得痴呆病。它发出的声音就像婴儿的哭啼声。此再往东北200里便是马城山，山上有很多带有花纹的石头耸立其间，幽蓝色光脉花纹在石体表面带来微光。此山的北面还有许多金和玉矿石镶嵌于悬崖峭壁之中，光滑金属表面泛出的金光如液体般蜿蜒流动。山中有一种叫天马的野兽，它的形状像白色的狗，长着黑色的脑袋，它的叫声像是在自呼其名，见到人就腾空飞起。此时采药的药农正往此地攀爬而来。是的，天马野兽腾空飞起离去了。山里还有一种叫屈居的鸟，它的外形像乌鸦，长着白色的脑袋，青色的身子，还有黄色的脚爪。它叫起来像是在喊自己的名字。人们吃了它的肉就不会再感到饥饿，还可以治疗健忘症。再往东北70里便到了咸山，山下有很多铜矿石，其表面覆盖着青绿锈迹与潮湿苔痕。继续深入山中，可见山上有许多巨大冰裂纹金黄青玉矿石，巨大松柏林立，树干粗立如龙鳞，其间所生长的草多为紫草，或群落而生，或如绒毯般在玉矿石间铺展而生。条间水发源于此山，向西南流入长泽，水中有很多味酸的水草，它3年才成熟一次，吃了它能治疗恶疮。再向东北200里是天池山，山上没有草木，有许多奇怪的石头拔地而起，其表面布有各异的彩色纹路，有者红、幽蓝、玄黑交织缠绕。山中有一种叫飞鼠的兽，形状类似兔子，头部像老鼠，它能借助背部平衡化飞行。绵水发源于此，在山底下潜流自洞窟而出，水中有很多可做涂料的黄色土，或呈粉尘土壤状，或粘结成光滑的鹅卵石状。再往东300里，拥有丰富玉、金、铜矿石的阳山随即映入眼帘。山中有一种名叫领狐的野兽，形状似牛，长着红色的尾巴，颈部有块隆起的肉，形状如斗一般。
它发出的叫声像是在自呼其名。吃了它的肉可以治疗癫狂症。山中还有一种名为象蜇的鸟，形状与此野鸡相似，身上花纹五彩斑斓。这种鸟雌雄同体，它叫起来像在叫自己的名字。流水发源于此山，蜿蜒曲折穿梭于山林间，给山间大小生灵带来了丰富的水源，最终向南涌入黄河的怀抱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其水域中生活着的腹鱼，它的形状像鲫鱼，长着鱼一样的头，猪一样的身子，吃了它的肉可以治疗呕吐。看完了古怪的腹鱼，我们辞别阳山，继续向东350里，便到了奔文山。苍茫山脚下延伸着无边的黄色涂料土，细腻如粉末，地表散布着许多巨大的光滑黑色帆石，表面折射出冷冽的金属光泽。而山上则大有不同，这里到处都是灰白色的玉矿石，层层叠叠地散布在山岩间。此再往北100里，便到了满是石头的王屋山。无数颜色深沉的巨石，或斜插，或横卧于山间。有水发源于此，沿着山间裂谷流动，成为这荒凉国度中难得流动的脉络，最终向西北流入太泽。离开此地，继续往东北300里，便到了基本没有石头的绛山。绛水发源于此山，向西流入黄河，东哭下流。此时正值水流开始消失转迹的时候，依稀还能看到河床底上有淡淡水迹。另外，绛山中还有许多巨大而光滑的玉石，其内部不定时闪发光芒，给这苍茫连绵山脉中带来些许点缀。此再往南300里，便到了景山山脚下。苍青色的山体在浓雾中若隐若现，此山间生长着很多草和山药，所长的草多为辣椒。在山的北面有一处地方，激流将赤色沙砾冲刷成红土滩土，给景山带来别样的点缀。此向北望可以看到少泽。来到山的南面，随处可见金光闪耀的玉矿石镶于岩壁上，且在这里可以望见岩泛泽。山里有一种叫酸雨的鸟，形状与蛇相似，长有4只翅膀、6只眼睛、3只脚。它发出的叫声像是在喊自己名字，它在哪里出现，哪里就会有使人惊恐的事情发生。离开景山，再向东南320里是孟门山，山下有很多可做涂料的粉状黄色土，还有许多黑色帆石。山上有许多灰白色的玉，还有很多黄金。黄金如落叶般玉石散落在山上，在晨曦照射下，折射出闪耀的金光。再往东南320里是平山，平水发源于平山的上面，汇集于洞窟内，在山底洞窟内潜流，伴随水流边有很多美玉，其间无自然光源，全凭玉矿及其他不知名物质放光照亮于洞窟内部。离开洞窟，再往东行200里，便到了金山。岩层断裂处隐现出玉矿石脉，更有青玉矿石组成的悬崖峭壁。山中有竹与漆树交错矗立生长而形成的密林，是山中各种生灵异兽最喜欢栖息的地方。到了山的南面，可见青蓝锈迹的铜矿石镶嵌于岩壁中，
在天光下泛着金属冷光。而山的北面有黑色磨刀石，高水亦由此山发源，最终向南注入黄河。此在往东200里是崇尾山，黄金矿脉如融化的太阳血脉在山上蜿蜒伸展，巨型玉矿岩嵌于金脉之中，内部透出冰川般的幽蓝光晕。此山山下还有许多竹子，是此地少有植被中的一种。地面还散布着泛光青玉矿石群，似大地凝结的星辰。丹水发源于崇尾山，幽蓝的水体穿越山脚竹林，最终向南流入黄河。宝水亦由此处发源，向东南流入黄泽。此在向东300里是彭山，山上不长草木，巨硕的青白玉矿崖巍峨耸立，其间还存有金矿石，更有金矿脉嵌入玉矿层间。此山下有许多水，枣林水和淝水均发源于此，分别向东南流入黄河，向南流入床水。在深水欲断，零星玄武岩石块散落水底，怪鱼游弋于其间。水中还有一种名叫肥夷的蛇，它一手二身，巨大的头颅身躯，满嘴的利齿，让它成为了这一片水域中的霸主。此在往东180里是小后山，明漳水发源于这座山，向南流入黄泽。山中有一种名叫孤的鸟，形状似乌鸦，身上有白色花纹，如闪电般。吃了它的肉，人的眼睛就不会昏花。出了小后山，再往东行370里，便到了太头山。此山山下长着很多小竹子，薄雾弥漫，竹林间散布着半透明的琥珀色猪笼草，偶有诡谲生灵活动于此。到了山上，金玉兰、紫玉矿石似茎树般自地面生长而出，亦有无规则随地散落。贡水发源于此山，向南流入滹沱河。再往东北200里是轩辕山，由铜矿石组成的山峦嶙峋峭壁直探9天，矿体表面氧化形成的翠绿与赭红纹路如熔铸的巨鳞。山中有一种名叫黄鸟的鸟，它形状似猫头鹰，长着白色的脑袋，它的叫声像是在喊自己的名字。吃了它的肉，人们就不会再生妒忌之心。轩辕山山下亦长着许多竹子，茂密的竹林间藏匿着各种未知的生灵异兽。离开轩辕山，再向北行200里，便到了叶力山。崖壁上生长着许多巨大的松柏古树，峭壁表面镶嵌着金玉矿脉，整体犹如天空雕琢的天然壁画。沁水发源于此，自巍峨高山悬崖峭壁中磅礴奔涌而出，最终向南流入黄河。此山的东面有一片树林，叫做丹林，朱红色树冠在雾气中如火焰翻涌。丹林水和鹰吼水均发源于此，分别向南流入黄河，向北流入泛水。此在往东300里是巨乳山，山上不长草木，有许多金和红糖色玉矿石，其水发源于此，向南流入黄河。至此，本次从出发到该巨乳山，已走过了20座山，路途上遥远，将在此短暂休息，下期再度启程。